后面是小雨啊。哎呀，小雨好漂亮哦，今天吗？小雨是不是第一次坐飞机啊？对呀。第一次坐飞机，好紧张的吗？有一点点。那个飞机一飞上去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然后就过那些云层了，好刺激的。都是鸭的话，那就更刺激了。也没关系，也是挺安全的，非常安全的。好的，今天呢，我们准备过那个去哪里，你知道吗？去杭州吗？杭州啊，那个叫萧山。小雨呢？险了，终于赶上了这趟车了。黄线内排队。哎呀，现在搭车都是很赶时间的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持有动车8434小雨，车票你要带一条那个7排的皮带。黄色车厢号标识。没有。在黄线内排队等候。带条皮带，然后看起来像男子汉。站在你旁边还是有多多的安全感。小雨，心情紧不紧张啊？紧张啊，不紧张，没啥紧张的。那个高铁像蛇一样弯弯蛇蛇的出不来的吗？你看你坐过高铁吗？你看好像一条蛇头那样子弯过来。哎，我们坐这。小凤快点，43登机口。哎呀，小雨啊，这次安心了，一直赶了，一直赶。我们很早就赶过来了，所以就差1个小时，刚刚好合适。哎呀，很赶很赶，终于安心了这回。这台飞机呢很大了，你看啊，后面很多位置啊。小雨，坐上飞机什么样感觉？还没起飞呢，等我起飞了再跟你们说啊。我以为说心情紧不紧张啊？心情不紧张，我有点激动而已。有点激动啊！第一次坐是吧？第一次坐飞机啊，所以说有点激动啊。